苏扬州一家饭店的老板要开始招人了。听说动静挺大呀。因为他招聘的是个冤家。其实说白是个小偷，嗯，而且是刚刚偷完他们家的香肠，偷了500多块钱的。然后他还给人家写了一封信，咱们一块来看一下这个神剧情哈、啊。老板的字儿写的还挺工整的。尊敬的小偷，您好，您于2019年1月3号下午15:28冒着雨啊，这淋着雨，冒着-2度的严寒，偷走了我家店门口价值500元的香肠。您的行为深深的感动了我。预知您还会来这里踩点侦查，在这里呢，想和您说三句话：一，冒着-2度啊，这个-2度冒着雨能出来偷东西，说明能吃苦；二，你能够成功偷走东西，说明你胆大心细，思维敏捷。基于以上2点，建议你干点正事儿。我店里正缺你这样的人才，欢迎面试，月薪至少6000。三，我也是个粗人。万一被我逮住了，哇，这最后一句才是重点吧？老板是不是应该把自己的身高体重都写上，这样更有威慑力？不过呢，咱把话说回来啊，这小偷啊、嗯、连老板都承认，这脑瓜确实挺灵光啊。咱们看看这个香肠的挂法啊。老板说了，因为呢他们店里边自制的香肠一串是很长的，店员呢会在一长串上装多个挂钩，分节挂起来晾晒，挂起来之后呢有1米多高，一串香肠上的一节是连着一节啊。哇，如果不仔细观察的话，可能会以为这一个挂钩是挂着一串，嗯，就会一个挂钩一个挂钩的拿。但是这小偷真挺有心眼儿，先是在香肠前看了会儿，然后他就伸手把多个钩子一次性的给撸走，就非常准确的拿走了一长串，前后不过30秒的时间。所以这老板不说了吗？说希望小偷啊能把心思用在正道上。如果说他主动的过来认错，自己呢不仅可以不追究，甚至呢还可以接纳他。对啊，工作就是负责挂香肠，他取香肠。对啊，工资待遇还挺良心的，月薪至少6000。